轻的轻音乐。节目一开始，小哥费玉清为各位观众带来了现代经典情歌《孟婆汤》，歌中感人细腻的词语，经过小哥的一番诠释，是否也勾起了您对旧情人的无限思念呢？真的有一种水可以让你让我喝了不会醉，那么也许有一种泪可以让你让我流了不伤悲。总是把爱看得太完美，那种豪赌一场的感觉，今生输了前世的诺言，才发现水已悄悄泛成了泪。虽然看不到听不到，可是逃不掉忘不了，就连枕边的你的发梢都变成了煎熬。虽然你知道我知道，可是泪在飘心在逃，过了这一秒这一个笑，喝下这碗解药，忘了所有的好。发现水已悄悄泛成了泪，虽然看不到听不到，可是逃不掉忘不了，就连枕边的你的发梢都变成了煎熬。虽然你知道我知道，可是泪在飘心在逃，过了这一秒这一笑，喝下这碗解药，忘了所有的好。创作型歌手游鸿明于1999年发行的《五月的雪》销售量突破30万张，主打歌《孟婆汤》更获得多项音乐大赏，也为郑秀文、孙燕姿、柯以敏等人写下多首好歌。树上小鸟啼，江畔帆影翼，恰恰恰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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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小哥和黄韵玲将会在费玉清的轻轻唱中为各位带来多首动听的好歌，精彩内容请您千万别错过哦。小哥，我们今天来聊一聊电影歌曲。电影歌曲，哇，那电影歌曲的年代很广，你说的是什么阶段？我想要聊比较早期的，像30年代、40年代这样。30、40年代、可以说我们现在听到一些怀旧歌啊，几乎都是那个当年的电影的插曲，所以电影跟剧情这个插曲来讲，可以说是相辅相成的。
所以当时我们现在唱的这个歌都是当时的主题曲啊。随便哼一个，你看，那都是赫赫有名的。这里的早晨真可爱，这里的早晨多自在。这就是周璇金嗓歌喉，他自己演的，也是他自己主唱的。哇，所以当时的女主角跟那个演戏的人真的很厉害，很多很多，实力要很坚强才可以。像白光，像我们听的《神秘女郎》就是她的歌。你不要对我忘，这都是她当年唱红的歌。所以这也是电影的，电影的插曲。还有像我唱的《天上人间》，树上小鸟啼，江畔帆影翼，这是我们的天后李丽华。那我知道，我知道有一首，加加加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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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加波。对对对，哎，这个歌大家有印象，这是葛兰的当年的一首歌。对，好好听哦。葛兰的歌何止这首，还有很多。我要飞上青天，上青天，噔噔噔噔噔噔。我要飞上青天，上青天，我上气冲天。这都是他的歌，自己演自己唱，还兼具舞蹈。啊，像他就像百老汇的明星一样，对呀，很多动作派的歌他都形象。这样说起来，以前要当主角还不容易呢，不容易啊。对，光说到这首歌，我们高高兴兴一起上学校，我们高高兴兴一起跳舞蹈，只要拍子记得准，那舞步记得牢，是谁不会我就来教。这个好精彩，这个好可爱，很少听到这个歌。对啊对啊，这个非常好听，我们就要唱给我儿子听。哇，太正了。所以说电影来讲，旧时代的电影太精彩。你看像这个后来的痴痴的等，不了情，蓝与黑，都是当年的一些经典。其实像蓝与黑哦，好像常常听人家唱，可是好像有一点难度。尤其是蓝与黑这首歌，我记得有一次我在一个很高级的地方唱歌，那么都把一些这种慢节奏的歌排列在一起，唱了唱了，我就让台下的人自然的婆娑起舞，啊，大家跳得非常开心。唱到蓝与黑这首歌在间奏的时候，哎，有个先生带着他的舞伴跳到前面来，哎，感觉要跟我说话，我就把头低下去，哎，有什么指教？那个人说，年轻人，你的歌唱得太好了，尤其这首歌蓝与黑，这是我自己当年主演的电影，让我回味无穷。哎呀，对对，我说，哎呀，你是关山先生的，要点点头。关之琳的父亲，也就是当年这个《蓝与黑》的主角，那是1961年的时候，好难得的缘分哦，他拍的电影碰在一起。是是是，哇，啊，我真是非常开心，这后生晚辈，我们在唱这些经典之作的时候，真的碰到男主角。对呀，啊，这也是差不多1961年。61年的时候，他主演的电影。哇，那时候我们都还没生出来耶。哎，对 对， 对，您这样讲，我也还没生出来。真的，好奇妙的缘分哦。是是是，那么关山先生还是一样，这么风采依旧啊。就像他女儿一样，那一双大的眼睛啊，特别的那个引人入胜，觉得看他们的戏特别能够入戏啊。今天聊到这，我看就在轻轻唱，就为各位安排这首非常有回味价值的歌曲《蓝与黑》。蓝呀蓝，蓝是光明的色彩。代表了自由仁爱，当太阳照耀大地，你看见了蓝蓝的青天碧海，嘿呀嘿。黑是阴暗的妖氛，代表了堕落沉沦。当黑暗笼罩宇宙，你小心啊，黑黑的深渊陷阱。是个什么时代？这是个什么社会？
在这爱的道路上留下了脚印无数，一个故事，这您总知道了吧。我要告诉你们一个故事，广告之后费玉清的轻轻唱还有许多好歌等着您，千万别走开哦。费玉清的轻音乐。树上小鸟啼，江畔帆影翼。现在让我们继续欣赏费玉清的轻轻唱。哎，那我知道了，我们聊那个三零年代四零年代的歌曲。其实哦，我越想越不对，因为我来不及加入，所以我都没有参与感。您的时代是大概什么时代的电影？其实差不多是七零年代。哦，七零。对呀，因为那时候的每个电影明星啊，然后电影的主题曲啊，对我影响很大。我是因为当时看了许多电影，奠定了我今天要走作曲这条路。哦，那真的影响深远啊。真的啊。说说看，那个时候的电影主题曲都是哪几首？有啊，像是那种《闪亮的日子》。哦，你我为了理想，历尽了辛苦。对，这是罗大佑，好像是第一次帮电影写歌。第一次。对，而且他那时候还在医学院念书。哇。那我那时候去那个电影院的时候呢？五天就下片了，而且现场只有五个人。哎呀，很可惜。不过主题曲到现在都很多人对觉得很好。然后还有那个像朱海玲，朱海玲，对，那个时候有好多学生片，对对对对，彭雪芬，彭雪芬同班同学，对，对对对对对，很多哎。哇，那我们都记得，你说那个时代，我也想起来，大概就像那个，你向前跑一步，噔噔噔噔噔噔，我也追你一步。在这爱的道路上留下了脚印无数，哎，差不多的那个海边的外景都在白沙湾那一带。对呀，龙洞啊，对啊。你这样唱，我突然想起一首歌啊。呀呀呀呀呀，这个就是珍妮唱的《情时多疑》。是否记得记得我，是否忘了我？好好听啊！对呀，以前还有像我记得高大哥以前也是电影男主角。高大哥也演过电影哦。他演你不知道，不但主演男主角，还主唱呢。哈？哎，那个歌我记得叫《女朋友》，女做的朋友，其实是发音的问题，女嘛。嗯。女朋友，噔噔噔噔，我要牵着你的手。人生常相伴，一直到白首。还有这个歌大家印象有点模糊，一个故事，这您总知道了吧。我要告诉你们一个故事，这故事说的是我自己。记得这个歌吗？没有，我很难想象，很难想象，我很难想象高大哥有唱这样子，而且现在实在很难想象俊雄会发出这种声音。俊雄，啊，就是很难接起来哈。以前还是男主角，女朋友，我要牵着你的手。这蛮绝的，高大哥也是这一路走来也相当丰富啊。对，同手同脚是他发明的。哎呀，他以前这是算是领导这个流行的这个先驱啊。旁边还有阿朱阿花。哎，对对对，那都是他带领流行的。还有和音天使，带 band 最早玩的就是带 band 就是他。哇。
所以自己哇，他真的是走在时代潮流。你看，这跟小林不知不觉的聊天当中啊，你看，我们就发现到这些艺人往日的贡献，那不得了。哎，不过今天说了说了，你聊了这个时代的电影插曲，也有很多很好听的。嗯，除了刚刚提到这些之外，也有一些如诗如画的，像黄莺莺唱红的一首《云和》。那我们今天要不要唱这个？好棒，很有深度一首歌，我们来唱这首歌吧，《云和》。云和呀，云和，云和里有个我，随风飘过，从没有找到真正的我。随着微风飘出云河，勇敢地走出那空虚寂寞。云河呀，云今天的节目又要近尾声了，谢谢各位的欣赏，接着下来再为各位安排这首动听的歌曲。是我在这样
却伤了自己，我该如何对你解释一个女人的心事，只需要一点痴和一点点的坚持，而你却从来不肯试。值得一听再听的好歌。